有民众认为台北市有一些危险路口可能是警察在那边设的交通陷阱。那么今天就有民众投诉说，在福华路还有文林路口就因为设计不良，所以骑士是被迫跨越双黄线，但是发现警察竟然就躲在天桥偷偷的拍照取缔，一个礼拜就接到三张罚单。你的家人每天三两天就被开个罚单，他都不晓得他怎么犯错。这个警察，你疑心何忍？拿着女儿被开单的照片和罚单，吴先生超火大，因为女儿不是故意跨越双黄线逆向骑车，而是这个路口根本设计不良。这个车子如果把这个停到这边停满了，后面这些是什么？这些十字路口都不能暂停啊！你摩托车从这边的摩托车，从这边的摩托车怎么进来？从地图来看，台北市福华路左转文林路，转弯幅度超过90度，转弯之后50公尺又碰到红绿灯，加上公车靠站，骑士常常被迫骑到路中间。实力来看，这群人准备要左转，会有几个违规？1、2、3、4，钥匙条子背背，又偷偷躲在天桥上偷拍，这些人都得吃一张900元罚单。怪的是，调出近3年资料，每年总有2个月取缔案件特别高，让议员痛批市府简直把骑士当提款机。因为有业绩的压力到了，因为上面有交代了，因为远景要赚很大了，市库要收入了。其实这个路口只要装个红绿灯和前后号志联动，再画个转弯线，骑士就不会违规。但市府漠视，远景抢钱，难怪人民不服气。民视新闻张宏远、龚宗毅台北报道。